疯狂的努力下，中国和全世界将会迈进更繁荣。我突然有个会要开，俾我同佢讲，阿妈应承你搵多啲时间陪你玩啊。请到我们大家周先生，你今天谁来问你？我估计你的时间会松点。你的女儿是需要个爸爸的。我这个我有感觉。喂，老婆的事情我都不管。为你做的必定要出色。扫码头。